开车998，交通号99栋。南方3688地面。你好。3688什么时候能退呀？我等那个值机的过来给我观察门。动作稍快点，时间还是有限制的。好好。国际16栋8地面。16栋8。16栋8已经完全准备好了吗？没有，还差2个客人找不到，正在找呢。来了就好了，应该快了。动作稍快一点，前面武汉已经开车了，你跟他4分钟，隔太远了，下一波北京过来又走不了了。你要是到点准备不好，就得让下一个走了。哎呀，非常感谢您啊，我非常感谢您啊，我没办法呀，你看我都等了3、4个小时的了。催现场吧，看看能不能找到，找不到就算了，能走就先走吧。行。大连地面南方6683，西兵准备好了，请示开车。6683收到了，稍等。稍等。南方3688推开了。3688可以退出开车，动作稍快一些。推开快点，南方3688。南方641栋地面。请讲。641栋还没开车吧？开了。你1315连线，你前排看看沈阳天行不行啊？我们大连区这边有沈阳过来备降的了。好嘞，我马上。前方99拐洞滑出。前方99拐洞可以滑出，沿法滑到1栋阿尔法等待点。阿尔法那个1栋号等待点99拐洞。南方6683地面。请讲。6683也跟你们前排了解一下吧，看看现在沈阳能不能落呀？我这边大连区这边来电话说沈阳过来备降了。好，我马上讲。前面不是大连6683，沈阳我们前面说没问题，我正常可以走。收到，那我正常给你申请。地面南方641栋，我正常走。收到了，那正常开车吧。好嘞。大连广954。请讲。你好，我们都已经完全准备好了，还有多长时间能推啊？就是稍等一下吧，现在北京流控缩小了，应该等的时间不会像下午那么夸张。下午都有等了好几个小时的，看看他要能尽快先走就先走，给你们按照顺序放。哦，是这样的。16栋8地面。请讲。人找着没啊？差2个人已经决定减了，马上关门，最多2分钟。动作稍快一些。好的。地面南方641栋，请滑出。641栋稍等滑出。稍等。阳鹏99拐洞，打开了。99拐洞再长守一会儿，你这连夜太早了。好。641栋预计要等待1到2分钟吧，我这还有个南航的，这3号桥位置刚推，他起飞时间也在你前面。没问题，听你的。谢谢了。前方99拐洞联系塔台11825，再见了。11825，前方99拐洞，再见。地面3栋463栋东拐号角去青岛，请示放行。山东463栋放行青岛，跑道1栋，马可诺洞1离场，起始场压900，应答期125拐。请跑道1栋马可诺洞1号离场，起始900，应答期125拐。山东463栋。463栋正确，准备好放。准备好放。山东463栋。南方3688，申请滑出。
南方3698可以滑出，动作快，沿阿尔法滑到幺洞阿尔法等待点。阿尔法幺洞号阿尔法等待点，南方3698滑行速上主滑之后稍快一些，西平还有一个等着你的。收到了，南方3698。国际952地面。952现在准备好了吗？完全准备好。收到了，和前面北京间隔9分钟，估计再等几分钟就可以推开了。我也都是。952现在完全准备好了是吧？对。可以推出开车，场牙东998幺洞号跑道。场牙东998幺洞号跑道，光952。16洞8地面。可以请讲。16洞8，你抓紧时间准备嘛，我让你后面那个先走了，跟他9分钟。可以，没问题，我尽量准备。现在是捡了客人了，哎呀，他们那个破国行又规定什么长单要重新做，我都齐了，就是等长单了。行，那让他先走，我等一会儿。好，我给你余部时间10分钟，动作尽快吧。就是啊，他们那个国行没办法呀。中国皇家航空。西北你好，西部61洞1查理脱离。西部61洞1对面，晚上好，跟引导滑行到位报。跟引导到位报，西部61洞1。国际952离地后保持一边，雷达引导。国际952地面。谢谢了。952离地后保持一边，雷达引导。哎，保持一边雷达引导，方向交了。南方61洞跟着右侧主滑南航的319沿阿尔法滑到幺洞阿尔法等待点。跟着右侧319到幺洞号等待点，阿尔法幺洞号等待点，南方61洞。南方3688等待点。南方3688联系塔台11805再见了。11805再见，南方3688。地面61洞，我稍等一下，跟家人联系一下天气怎么样。收到了。谢谢。西部61洞2到位，再见。再见了。塔台地面南方61洞，我现在可以滑出了。61洞还是走是吧？对，走。南方61洞可以滑出沿阿尔法滑到幺洞阿尔法等待点。阿尔法幺洞号等待南方61洞，谢谢啊。今天国航952滑出。国际952可以滑出沿阿尔法滑到幺洞阿尔法等待点。可以滑出阿尔法幺洞号等待点，国航952。南方61洞联系塔台11805再见了。11805再会，南方61洞。国际952联系塔台11805再见了。11805再见，国航952。大连塔台南方626拐。请讲。我在东平44号为申请架飞机拖至机库。你这有主滑吗？不占用主滑弯道。可以正常拖行到位报。好嘞，正常拖行，南方626拐。大连地面国航16洞8，终于好了，退4了。16洞8，稍等一下，跑道头有一个北京的，就是和你间隔9分钟啊，他起飞了，我让你推开。我不怕开，我有油，我先推着开着旅客免得闹，好吗？可以推出开车，场牙东998幺洞号跑道。好嘞，幺洞号跑道998
个 Emirates 1号了是吧？离地后保持一边晚雷达引导你离场。好的，谢谢。大连晚上好，南方646。南方646地面晚上好，请讲。10号小 PEC 附送，跑道1洞离地一边应答机拐36洞，初始900长阳。646正确，准备好报。